SG 1号杆。1号杆90度 ，Stinky Batu 250 gram 打18 ，Stinky Batu 打18 ，SJG 1号杆。Gas，嘿嘿嘿嘿，哈哈。哇 go！ 来打卡动力。SJG 1号杆。到了，慢慢走，把它，哎，等一下，连中3条。18嘞，来！18一条，Stinky Batu 18。0.8，讲没有力的。谁说1号杆不能帮你的？啊？没有敢去放。SJG 1号杆，叼着，利用钓竿的反抛力把鱼挑上来，再下去收线。还有第一线2号线，还有那个12号。怪物，要钓怪物就要用我们怪物限定钩。限定钩再也不怕鱼钩开钩。来，看到影子了，看到影子了。哦，大了哦！
轻轻松松利用钓竿的高反发力，把这条鱼拉上来，up like a man， 每下90度，没问题。6，应该会过，超过了这个交棒，这个一定过了，这个。好，嘿，过了。哇，够大只哦！30磅，超过。